内室弯道，伴您进入与神相交的美好安息。天然生命，加拉太书四章二十二节。因为律法上记着，亚伯拉罕有两个儿子，一个是使女生的，一个是自主之妇人生的。亚伯拉罕的两个儿子预表了两种生命，一种是人的天然生命，另一种是人的属灵生命。信徒容易发现天然生命不好的部分，也努力对付这些很明显的罪。实际上，天然生命中也有很多看起来好的部分，比如勇敢、乐观、义气、热心助人。但神要我们将天然生命完全献上，只有新生命才能蒙悦纳。天父，感谢你赐给我们生儿子复活的新生命。多少时候，你的儿女却不肯丢弃天然生命中那些看起来好的。雅各为得着属灵的祝福而行骗，摩西为伸张正义打死了埃及人，保罗为了敬虔效忠神捉拿基督徒，这都是用天然生命服侍神，会被你一一对付。天然生命必须献上，转化为属灵生命，才是合你心意的。请帮助我们，不凭血气来服侍你，肯让自己死，让基督在我们里面活。即使自认为天然生命中美好的品格，也交在你的手中。你不是要修补老亚当，而是要塑造一个全新的生命，是新亚当的生命。感谢赞美神，你奇妙无比的创造与救赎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尊名，阿们。当繁星披戴月光挂在夜空，当大地没安栖时生出无辜，当新生命汩汩坠地有第一个笑容，我看见了你天父。从那为生默默呢喃的祈祷，从喜乐或悲伤真实的呼求，从那绽放的百合花，那掠过的飞鸟，我看见了你天父。为何尊贵的救主却被世界遗忘？为何你牺牲的路他们却无睹？请呼召我，用我生命做你见证，召我不论前进如何。这世界纷纷扰扰，风浪不住，你赐平安如故，恩典够用。总要经历破碎失望，才会渴慕永恒。只
到看见你天赋。绽放的百合花，那掠过的飞鸟，我看见了你天赋。为何尊贵的救主却被世界遗忘？为何你牺牲的路，他们却无轻呼召我，用我生命做你见证，召我不论前进如何。为何尊贵的救主却被世界遗忘？为何你牺牲的路，他们却召我，用我生命做你见证，召我不论前进如何。这世界纷纷扰扰，风浪不住，你赐平安如故，恩典够用。总要经历破碎失望，才会渴慕永恒，直到看见你天赋。